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。 Ultra-S3 地表最强行车记录器。 Avair 环保、生活、科技领导品牌。今天来参加这个90车聚，每次参加这个老车的车聚，我觉得很开心。每次的老车好像都不太一样，如果讲错了哈，请多多包涵呐。有些车还比我老，我也不是太清楚。带大家去看一下，来 ，Go。为什么这一次会举办到这边？哦，因为三峡嘛，很成功嘛。我在那个三峡他们庆功会，就刚好认识这边的理事长。我下台之后，他把我抓住，他说：“我们英哥也要。”就策划这一次，我们试试看。下次大溪老街，对，其实也对哈，每个老街去一次，这样环岛回也很棒啊。有人在推广这样的事情，对我们台湾的车文化都是非常好的事情。对啊，有机会都来看看呐、啊，真的参与、啊、一下，看看大家怎么玩老车，然后交流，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。对，阿哥嘞，有像我手机台吗？你嘛是亏阿哥，虽然你是较新诶，这一代是哪一代你知道吗？四代。它比较经典，是因为它灯是氙灯的，它这一台就是比较经典，像你看。我们也是都是绒布椅的，经典的三角窗。哎，那年轻不改嘞，那米黄 OA 吗？黄 OA 吗？有点忘记，放到我都忘记。我们来黑的啦，我们黑的啊，对，下面是黑的。之前好像比较少 mini 参加，对不对？绿色的。哇，够这堆车头都移植 K6 K8 系统。哎，对，哎，听说它可以直接把引擎 K6 放进去。哦呦，该雾灯很多颗嘞，这个越拉力风。对啊，拉力风的、啊。你看，一定要放这个。国旗在里面，代表他们国家。他们都会放一个小菜篮，我觉得很可爱。啊，大家快点走，就几台这个载器来换嘛，喏。可以吗？你怎么可以开后安？开车的时候就可以啊。啊，像我那个车离这么远，连摸都摸不到。这个是爱快156啊，可是这台比较近的，那是五门的，他们车牌是歪的。他们新车出来就可以偏左边，好像它原厂出来就是这样的。他们的铝圈。从以前到现在，其实都有一个元素，就是圆圆的。可是它从以前就开始元素开始变嘛，从这样让它扣起来了。现在已经整个是变圆的。几年前的话，现在有把手，对，现在已经坐上面了。它以前就开始坐上来了，顾到现在不简单哦。3000GT，三五嘞，一台红色的，一台银色的。可是他们是掌风版的，他把排气管改到中间了，它是熏黑的头灯嘞。这个颜色搭配它这个黑色头灯，乍看之下反而有点像那个兰博基尼那个玛莎拉蒂。然后还改新的链色方向盘，切动壳解锁的，连这个水切动，你用这个贴一直烤，都把元素都弄进去了，里面都是橘色，真的是蛮像一台跑车哎。还是我们回去把那两台其中一台切了。反正我们有两台嘛，切一台失败就算了。可是切了就没了，这永远挡风了。318了，德系车很经典，就是一定要配这个 BBS 的这种网状的框，多辐式的框，就是特别、啊、那个味道，就会特别对。他们都会把内装都保持得很原汁原味，就是把它弄干净，就是原本。其实他们的皮真的很耐用，绒布也是很耐用，那像沙发一样，弹都不会破的，不得了。你看，这边白跟它配搭了，规台车挂挂就水的嘞，金细细，这什么鬼 ？Interwa。DC2 前期四元灯，哇！因为我刚刚上网查，BBS， 我们这沿路上来看到不知道第几卡 BBS， 日系车感觉还是应该配一些日系的品牌，我比较对位一点。哎、欸，这个跟我们那个 Lexus 那台是不是很像？四百的哇，他们司机都这样，我真怕的。那个时代的 Camry 啊，什么 Salon 什么的，好像都是很流行这样细细长长。经手到现在持有多久了？九年了。九年前了，有花了些什么东西？全部都换掉了，几乎都换掉了。像这个包的也是自己找的、哦，内装有动到什么吗？方向盘、啊、椅子啊，就基本。啊，这个你弄这样好了，你不要这么厚啊，靠自己，靠上下车啊，下来。这个就是俗称的大凹，就是凹进去，在操控的时候都不会去敲到这两只。啊，比较近了，比较贴身这样。不习惯的话，就有时候打方向打不到，太远。太远。可是习惯了就好了。一开始说，摸不到，手牌的。哎，不用，假的。前面那个大包 ，BMS 做一体成型，大家不是那种装下巴的，对啊，很危险的。它里面连那个防撞杆都不能装，包到就对，再见。现在很危险，去年被砂石车撞后面，修到好加烤漆加钣金要30，后来讲很久，然后才赔18。后面我就想说，我自己花钱刚烤漆，知道了。其实老车真的玩老车真的很辛苦。要有爱啊，真的爱。面露黑。310，这会不会是早期二战为了要军事用途的感觉？美国片才会看到的东西哦、喔。对，这应该是改露营。露营车其实开这个很帅嘞、欸，但是浴室不是洗手台而已。后面不知道是什么，真的还蛮大的、欸。我觉得这个可以放脚踏车。你有看过那种会载一台摩托车在后面的吗？它平常应该是载两台。对啊，两台啊，可以放两台脚踏车啊。那这边搞不好又再加一台。它
它的冷气在这里，对，室外机对，然后派出来的。啊，它这个就是有一个露营，有没有？拿出来就是一个帐篷。当我退休，我要买一台这个，去到哪就睡到哪这样。这个就是萨巴的了，它这个是五门的嘞，93。萨巴以前是造飞机的，听说以前都是飞官在开这个车。对，以前这个是公路杀手，公路枪种店嘞。哇，这个是有天窗版的。原汁原味的，你看皮椅都是没有去动的，嗯，也是又是 BBS， 不管是各式各样的 BBS，哦，我也想要的啦，对，求干爹赞助，哦，这个嘞，这个你说这个嘛，以前坐飞机的，没错，所以他们的耐用度就是赞的。哎，欸，这台叫按我按我，我不知道按怎么按。这样应该叫你随便按一个，它会跳舞姿。这个就是改成那种 Aniki 式一样的。这个在大陆叫蝴蝶分呢，啊，宾士从这一代开始走这种流线的造型。哇，对了，现在大追股，那经典就是它大灯就是整个都整合在一起，很大一颗，它把它做黑化。其实烤这个绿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啊，那大地绿灯。对啊，这个就是保持那个立标。好，啊，那这个是有改气压的，钻不过去了，只剩下大概就是一两公分而已啦，啊，这你看都点上去涂的，赞嘞！啊 ，BB124 啊，这个经典雨刷，啊，这個，没有 EQI 的话应该是玻璃的，它车头就是保持很原汁原味，它有装一个行李箱，你看以前的车多小，装了多长就超出那个车头了，嗯，哇，啊，这个是人家是大品框，但是真的是一个宾士感，一看就知道是宾士，新型框，对啊，这以前都有锁的，我跟你讲，你特别淘宝的 BBQ， 那时候蛮经典，它的雨刷是一根而已，所以它中间会戳起来，戳起来，它是一个类似炮管，尾翼，它这个尾翼。它整个是包到下面的嘛，这样包过去。NG 是内涵的嘞，连这个大包一起，连这边的你看呐，火炸，包括火炸的，感觉有点像早期人家 VIP 在玩的那种超级大尾翼，就是，包到侧面来，大包搭配这个两个方管，很有味道。老车就是要这样，这个我淘回了。这个绿不知道是不是它原车的那个绿的。啊，你看老车它这个是有多拉这个线条，它还有拉这个阿菲娜很经典的线条，这是这个。我是最喜欢的光，他喜欢这种叉叉叉叉叉。以前我很喜欢，后来我就放弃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洗车的时候不起笑，像 BBS 时间已经网撞了，搞一塞干什么起笑？谁说福特的开不久？人家老车也是有福特的，你说白的。那种风格效应，这是露营的那个灯。它这个灯方很多格，是不是感觉有点像那个什么《回到未来》那个 Battle for Future 的那个已经不是90，都差不多在80那边。乔白当跟我爸爸留给他的。对，我也是这样觉得。欸，这个都名牌，配备 Spoon 都是那个时候念出来下下叫的牌子。下下而且我发现一件事，这台车没有冷气。它限制了这一块。罩位有长啊，还是有。当然是有了，但应该没有办法做到像国外那么干净。像这个大边的线组啊，我都有去偷偷过，他们都要藏在这个里面。叶子板那边。对，它内装也是花了很多的心思，真拼的嘞。它怎么改的啊？那时候设计就是这样，一个往下，一个往上，就觉得。很经典，你看放下来，它这两条线挖到手，它有两条，是钢索。对，这地怎么办啊？我算是原厂技师。这台车出来是，我搞不起。上面自己，上面自己。阿呆，你车友哎，你车友有赞助 BBS， 人家有装一个卡梦的防护罩，会不会被石头打到啊？我觉得这卡梦很漂亮嘞。那边应该是有真的有洞。有啊，那应该是有拆开处理过，因为它的灯那么亮。对啊，亮的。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就 S2000 价钱已经高到不可考了。你，欸，看的尾翼超大的嘞，开2000的一定要的啊，战斗尾翼啊。战斗尾翼哦，哎，这台还长棚的嘞。2000没有硬顶的，2000只有软棚的。你不觉得这个轮框都超出来？是真的，这个都原厂的设计，啊。这一台比较可惜，它板件后面有打孔，这个就比较没价了。CC 是长棚的。对，这个是长棚的。我抓到了，穿我们的衣服。还有这个，哦，抱枕啊。对，持有大概快3年。有改什么吗？接手就这样，侧边的侧裙跟尾翼都是前车主。哦，前车主。这框本来是银色的，自己喷的，喷成那个对白色的。白色的，因为觉得红车白框是最好看的。我牌驾照呢是考了，可能很久都没有开，司机上路。我当初这一台过户的时候，还是请前车主帮我再去。监理站，哦，先不管了，先买了再说了。我觉得是很有乐趣的车。嗯，丰田的，我看这个变色龙，紫色或绿色这样变。这一代的比较经典，它是跟我们那个一样，它会这样动，自动安全带。它是有两条的，另外一台是要的。对，一样是3.4。啊，这都是杜洛的把手，它有一个蛮厉害的自己做的尾翼。哎，这应该我觉得一般是连在。K8 的后面这样哇，那它变成这样会翘起来有没有？以前的老车都没有雷达，它以前的保管都这么厚，里面的铁都这么大一个，应该有那种的。230.6.6，我猜应该是六缸的意思。它以前的雨刷就是对开的，看它方向盘好细，然后那个喇叭是中间那个杜洛的，这样按下去，它的表都做得很精致，像时钟一样。你看
两个像耳朵一样凸出来，尖的，超的，对啊，这种沙发椅那种，之前看到那个坐到车线都断了，皮椅还没破，是四五十年的皮椅，你看到现在还是好的。它的镀铬都固得很漂亮嘞，三四十年的镀铬可以维持到这样，真的很不简单。现在好像为什么都买不到这个了？他真的自己涂的，就是加上去的吗？这几年的，1972，镀铬都怎么镀的？我最近才换，他这本来就有刮，订了一批新的，这个还有新的可以叫，从eBay叫，这边都新贴的。难怪我用耐这么漂亮，啊，你持有多久？1-2年。所以你看，每一个车主换一换，啊，如果两三年后他卖了，啊，我再加我的，一直加上去，这车越来越漂亮。哎，我刚想到一个问题，我们刚刚忘记问他宾士买多少，我们看谁猜比较接近。280，我280哦，期待小吗？大滴啊，差不多。我应该猜一个90就好了。请问你那个时候大概买多少？100左右。100左右，好，耶，我赢了。发艺金库，国色天香，温柔娴熟，徐海丽。上百种的个性化安全带，来找想玩车就对了。欧记方向盘，唯一有温度的改装品。裂缝的，这台不简单呢，水冷的呢。以前我们改啊，这个是要过背，从这里这样绕过来，排气管在这边，这个引擎有换了，你看气缸都换了啊，在水冷的，前面有一个散热的啊，这是厨房哎，厨房是早期的啦，后期有出可动的，这个应该起步就可以搞定哦。他以前的加油在这边，你知道吗？加油放东西，没有，是加油的，从这里加机油。以前我最喜欢骑这个去加油，然后加那个二行程的那个油，因为让你跨下，对，他就要帮你插下去一下，他那个对。雷卡斯，早期的嘞，是四门版的，那有拉一支，你看，隐藏式拉杆在里面的。这个那个时候新车其实就很少，这个就是比较常见的小鸭尾，它把它附在那边，跟你刚刚那个 Camry 一样，安全带也是这样。哎，对，哎，所以以前的真的是都会自己跑，门关起来它就会动了。水平对我以前，这时候就已经是水平。雷亚嘞，雷卡斯就雷亚就是雷卡斯，标准配备，全车都要是强化的水管。看起来刚翻新不久了，涡轮什么都还很都很稳新，标准的 HKS 的泄压阀就叫那个年代一定要。对，一定要有的，基本的车主应该有花了一些钱在整理的。水塞嘞，那毛只要老水塞嘞。这一台感觉好像比较高级，它内装是双色的。台湾的不是都是黑色的内装，这个棕色内装还真的没有看过。哎，手牌的嘞，过去我这嘛是弄花纹嘞，刚刚一在问你 C 三啊，哇，那我的 C 三的七版，七版。前面可能是手摇窗啊，这边是哇这样开的，后面也是蝴蝶窗。可是这台应该是有考过漆的，一定是考过漆的。他当时没有拆，有没有都考到里面去了。不知道是不是故意考这种磨砂的那种，就比较粗的那种。那，啊，它铝圈有换，这个是双片的，对，它有这个小的踏板，小节都是给后面进出而已，正常都是这样打开整个上去，它应该是这样开吧？没错的话应该是这样开。对啊，你看有没有？有没有？这边铰链在这边嘛，就是它是这样开的，也，欸，真的是。很少见的 Chef One 的口碑应该是第四代，从这一代一路到现在最新的口碑都是维持它四灯的造型。欸，这是以前我看那个霹雳车那一台，看无聊哎，这个以前很常见，现在已经越来越少了。哎，小时喜欢的框啊，叫它洗一次那就忘记了。它后面超空的，哎，后面这么大，它应该没有椅子，这个可能有一点难照顾啊。所以你看现在都没有牌啊，都不敢挂正牌可能。你，欸，等一下这里还有一排，我们还这边一排去逛一下。那个我累了，我坐电车先回去了。巨龙的嘞，那现在是高档啊嘞，1967啊。以前那时候我们电车是不用改色，就是直接颜色就可以跑了。这可能要用自己做的，白铁做的。以前搞不好没有冷气，就是靠这个，啊，这是引，对，引流啊，风进去这样。对啊。我看，哎，它4就8了，它还是有牌啊，它是正牌嘞。它还可以用。这弯刀炸屋嘞，大的卡带，大卡带，而且以前是拉线出来，对啊，你看那贴纸有贴多几张，合格证一直是贴这些，老摸摸嘞，其实老车你注意看都是长得差不多，保险杆都很长。以前都是靠这样镀掉的填压，这个年代都很接近。啊，这个车身一圈的电镀，我刚突然一看，我以为是阿迪斯的直播了。我刚刚偷瞄了一下，它装到19寸，扁压比只有35，轮拱都是电镀。它以前的方向盘都很大，你知道为什么？这应该没有抛啊，都没有抛了，没有抛啊，所以它大一点。像你有看过以前公车都这么大，因为以前转公车都很大。你这是几年的？1979。264它就是 Volvo 200系列比较初早期的一个车子，因为它的车况原本就还不错，
单纯就是把它重新再翻那个烤漆，烤漆这样而已。这个是 Focus ST 19寸的框啊，刚好那个孔径是跟一样的。我觉得看起来有点美式的风格。前车主也有特别把它原本的绒布衣都包的，对啊，我看起来他都把它穿起来，对，有穿起来，它的门板有呼应到，就是哦，跟你就是这一种的啊，应该是比较浅色系的。透露一下单子买多少啊？大概3-40，就三差不多。对，哎，伟哥你看900。沙巴的900 Turbo 特别标在这里，验证他的身份。他有天窗的嘞，还可以动嘞。他现在 有稍微微开的。他的椅子跟他的仪表的造型，好像都一直延续到后面都没什么太大的变化。我们后来的9395其实也都蛮类似这个造型。他的出风口都是那种 对，都是横向调整。以前的沙巴也这样。对啊，我刚没注意，他打开也是往前倾嘞。所以当时那时候，对，都是都往前的。然后这压缩机超大，直列的压缩机坐在上面，规仔都经历过啊，一滴油都没有漏哎，整台都整理过，真的是超漂亮的。隔壁这一台是长黄的，这就比较新一点的，这应该是93L，它这个是什么？这是导风板，有下巴嘞哈，就命过滤真的很漂亮。那这台五门就真的是台湾比较稀少，对，真的是全台湾我知道应该就4台5台。这个引擎是你自己在没有原厂就这样子，台湾只有 Galen， 然后日本出了一个更进阶的版本叫 VR4， 原厂250匹双涡轮四轮传动，然后 V6 引擎，然后代号6A13TT。它原本都长这样吗？涡轮管冲打，进气管冲打，那当然水箱都有换，然后加装一些比较特别的，像防甩头，然后那边还有一个刹车顶杆这样。它原本是白色吗？对，原本是白色。你把它烤成这个是黑色。这个可以打平变180，老外可以直接躺平都没问题。这台我是觉得 CP 值真的很高啦，因为原厂就280。听到四轮传动我就高潮，我喜欢四轮传动的，大概花那时候买有就三次头，持有大概4年5年。就那么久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可以再入手，入手价再谈，对，那是。耶、yeah, ，逛了一圈了嘞，感谢那个社长办这个活动，有没有学到很多东西？希望这个文化可以一直传承下去。老车真的是维持经营都很不易啊，所以大家支持老车，喜欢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，还有多留言，拜拜。